小屁孩儿，晚上好，晚上好。我胖了，早也看出来我胖了，真是的。一点一滴的泪，淋湿我过去的心。我们之间已是过去，还是忍不住想你。端午安康，欢迎珍珍姐，欢迎欢迎直播间所有的家人们，欢迎大家。晚上好，端午节安康，祝大家端午节安康。难道非要伤痛才是爱情？我还在想你，你已经忘记，所以到底什么才是爱情？我拼尽全力，你毫不在意，最后只好转身后悔无期。秦淮还可以互关吗？小妹，可以啊，可以可以啊。晚上好，欢迎新进来的家人们，欢迎大家。头发该洗，该洗和收拾了。头发我今天刚洗的，你看我头发油了。端午节安康，谢谢神秘哥，感谢神秘哥，欢迎心痛哥，欢迎。晚上好，晚上好，欢迎新进来的家人们，欢迎大家，欢迎大家来到小燕的直播间，祝大家端午节安康。我们最好的默契，我给你真心，你让我死心，所以到底什么才是爱情？我深情转移，怎么不回信息了呢？难道非要伤痛才是爱情？欢迎 I love you， 欢迎。我还在想你，你已经忘记，所以到底什么才是爱情？欢迎大家，欢迎大家，谢李汉阳。我一直看到你，很棒，小妹，谢谢。欢迎那谁。谢谢阿康哥，感谢阿康哥，欢迎宇哥，欢迎，真好看。欢迎遗憾的人生，欢迎啥未来。啥是未来？欢迎三分可爱七分酷。